望福音第十五章。我是真葡萄树，我父是园丁。凡在我身上不结实的枝条，他便剪掉；凡结实的，他就清理，使他结更多的果实。你们因我对你们所讲的话，已是清洁的了。你们住在我内，我也住在你们内。正如枝条若不留在葡萄树上，凭自己不能结实，你们若不住在我内，也一无所能。我是葡萄树，你们是枝条。那住在我内，我也住在他内的，他就结许多的果实。因为离了我，你们什么也不能做。谁若不住在我内，便仿佛枝条丢在外面而枯干了，人便把它拾起来投入火中焚烧。你们如果住在我内，而我的话也存在你们内，如此你们愿意什么，求吧，必给你们成就。我父受光荣，即在于你们多结果实，如此你们就成为我的门徒。正如父爱了我，同样我也爱了你们，你们应存在我的爱内。如果你们遵守我的命令，便存在我的爱内，正如我遵守了我父的命令而存在他的爱内一样。我对你们讲论了这些事，为使我的喜乐存在你们内，使你们喜乐圆满无缺。这是我的命令，你们该彼此相爱，如同我爱了你们一样。人若为自己的朋友舍掉性命，再没有比这更大的爱情了。你们如果实行我所命令你们的，你们就是我的朋友。我不再称你们为仆人，因为仆人不知道他主人所做的事。我称你们为朋友，因为凡有我父听来的一切，我都显示给你们了。不是你们拣选了我，而是我拣选了你们，并派你们去结果实，去结长存的果实。如此你们因我的名无论向父求什么，他必赐给你们。这就是我命令你们的，你们应该彼此相爱。世界若恨你们，你们该知道在你们以前他已恨了我。若是你们属于世界，世界必喜爱你们，有如属于自己的人。但因你们不属于世界，而是我从世界中拣选了你们，为此世界才恨你们。你们要记得我对你们所说过的话，没有仆人大过主人的。如果人们迫害了我，也要迫害你们；如果他们遵守了我的话，也要遵守你们的。但是他们为了我名字的缘故，要向你们做这一切，因为他们不认识那派遣我来的。假使我没有来，没有教训他们，他们就没有罪。但现在他们对自己的罪是无可推诿的。恨我的也恨我的父。假使我在他们中没有做过其他任何人从未做过的事业，他们便没有罪。然而现在他们看见了，却仍恨了我和我父。但这是为应验他们法律上所记载的话，他们无故地恼恨了我。当护卫者，就是我从父那里要给你们派遣的，那发于父的真理之神来到时，他必要为我作证，并且你们也要作证，因为你们从开始就和我在一起。